在当今国际政治的复杂棋盘上，每一枚棋子的移动都可能引发连锁反应，而亚美尼亚近期在外交领域的微妙调整，正悄然成为国际社会关注的焦点。7月24日，俄罗斯克里姆林宫的一则严厉警告，如同平地惊雷，再次将亚美尼亚推向了风口浪尖。这不禁让人思考，难道又一个乌克兰式的危机正在酝酿之中？当天，俄罗斯总统发言人德米特里佩斯科夫在例行新闻发布会上，针对亚美尼亚近期的一系列外交动向，罕见地使用了不希望走上基辅政权曾经选择的轨道这一表述，其言辞之严厉，足见俄罗斯对亚美尼亚可能转向西方的深切忧虑。佩斯科夫重申了俄罗斯对亚美尼亚主权选择的尊重，同时也强调了两国间深厚的盟友情谊与兄弟关系，但字里行间透露出的是对亚美尼亚可能步乌克兰后尘，加入西方阵营的深切担忧。此番警告的直接导火索是亚美尼亚与美国联合举行的雄鹰伙伴2024军事演习。这场自7月16日拉开帷幕，为期9天的演习，不仅是两国军事合作深化的又一例证，更是亚美尼亚向西方靠拢的又一信号。自2023年9月以来，亚美尼亚与美国已进行了多次联合军演，这一系列动作无疑触动了俄罗斯的敏感神经。此外，欧盟计划向亚美尼亚武装部队拨款1000万欧元的消息，更是加剧了这一地区的紧张氛围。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玛利亚·扎哈罗娃直指这是欧盟在外高加索地区扩大地缘政治影响力的又一举措，并警告称，此类和平基金往往沦为战争与冲突的催化剂，其背后隐藏着不容忽视的野心与风险。亚美尼亚确认参加北约峰会的决定，更是如同在俄亚关系上投下了一颗重磅炸弹。俄罗斯外交部副部长谢尔盖·加卢金对此表示极度遗憾，并指出亚美尼亚加强与北约合作的意愿，特别是涉及引入北约标准、武器采购及联合作战训练等方面，无疑是对俄方立场的重大挑战。尽管加卢金也强调亚美尼亚仍是集体安全条约组织的重要成员，但亚美尼亚总理尼克尔帕什尼扬此前关于可能退出吉安组织的言论，无疑为两国关系蒙上了一层阴影。纳卡地区的局势更是为亚美尼亚的安全考量增添了复杂性。作为亚美尼亚与阿塞拜疆长期争端的焦点，纳卡地区居住着大量亚美尼亚族人，其安危直接关系到亚美尼亚的国家利益。然而，随着俄罗斯在俄乌冲突中的战略重心转移，以及今年4月宣布从纳卡地区撤出维和部队的决定，亚美尼亚的安全感遭受了前所未有的打击。这一决定不仅加剧了亚美尼亚对自身安全的担忧，也促使他寻求新的安全保障途径，而西方，尤其是北约，自然成为了其考虑的对象。面对亚美尼亚的西向步伐，俄罗斯选择以乌克兰为镜，向亚美尼亚发出严厉警告。这不仅是对亚美尼亚外交政策的直接干预，更是对地区乃至全球地缘政治格局深刻变化的敏锐洞察。俄罗斯深知，一旦亚美尼亚全面倒向西方，不仅将削弱其在高加索地区的影响力，还可能引发一系列连锁反应，对俄罗斯的国家利益构成重大威胁。然而，亚美尼亚也面临着艰难的抉择，在寻求国家安全与民族利益的同时，如何平衡与俄罗斯的传统友谊与西方的诱惑，成为了摆在其面前的一道难题。亚美尼亚政府需要谨慎评估各种因素，避免重蹈乌克兰的覆辙，确保国家的稳定与发展。亚美尼亚的外交动向作为地区局势的微妙晴雨表，不仅深刻地塑造着其自身发展的未来轨迹，更如同涟漪般扩散，紧紧牵动着周边乃至更广泛地区的安全神经。在当前国际关系的复杂交织中，亚美尼亚每一步外交棋子的落下，都蕴含着多重意义与深远影响。面对来自克里姆林宫的严厉警告，这一挑战不仅是对亚美尼亚外交策略灵活性与韧性的直接考验，更是对其在维护国家核心利益与保持传统友好关系之间寻求微妙平衡的能力的检验。亚美尼亚需要在维护自身主权、安全及经济利益的同时，谨慎考量与俄罗斯这一重要盟友的关系，避免任何可能引发误解或冲突的举动。在这样的背景下，亚美尼亚政府的外交智慧与决策能力显得尤为重要。它需要展现出高度的战略眼光与外交手腕，
既要能够洞察国际风云变幻，准确判断形势走向，又要能够在维护国家利益与促进地区稳定之间找到最佳的平衡点。这包括但不限于通过外交渠道加强与各方的沟通协商，推动建立互信机制，以及探索多元化的外交合作路径，以减少对单一国家的依赖，增强自身的外交自主性和灵活性。而亚美尼亚的这一系列外交努力与抉择，无疑将在全球政治的大棋盘上留下深刻的印记。它不仅将影响地区乃至国际力量对比的微妙变化，还可能为其他面临类似困境的国家提供有益的借鉴与启示。因此，亚美尼亚的外交动向不仅关乎其自身命运，更是对全球政治格局演变的一次重要观察与解读。这些观察与解读不仅有助于我们更全面地理解亚美尼亚的内外政策，更能为洞察全球政治格局的演变趋势提供宝贵的参考与启示。